这条怪蛇钻出母体后，竟然能直接飞在空中，它口腔内长满了尖牙，看上去就非常可怕。只见怪蛇突然咬住母亲的肚子，似乎在汲取什么东西。已经被震惊到无法思考的女人试着伸出手抚摸自己的孩子。其实这个女人不是人类，她叫做母亲，是一个高科技产物，它具有人类的一切功能，是战斗机器人里最强大的死灵机器人。同行的男人叫父亲，和母亲一样也是机器人，但只是个通用服务型仿生机器人。两人原本的任务是来星球上共同培育人类胚胎，建立起一个无神的文明。之前他们成功培育出6个孩子，但在成长过程中，其他5个孩子因疾病或意外相继离世，最后只剩下被命名为坎皮恩的男孩存活下来。后来母亲在与密特拉教的冲突中，从方舟上带回了5个密特拉儿童，至此两人开始照顾这6个孩子。结果没想到母亲意外被未知文明植入蛇胚胎，这才诞下怪蛇。时间回到现在，由于怪蛇一直在吸取母亲能量，普通办法也无法杀死它。父亲和母亲不敢随意惊醒怪蛇，为了不让其造成严重后果，两人只能带着怪蛇跳进满是岩浆的洞穴，同归于尽，想以此将怪蛇杀死。没成想飞船竟穿破地心，来到了星球的另一端。眼看怪蛇张开了血盆大口，两人赶忙跳下飞船，但也因此进入了关机状态。然而怪蛇不仅安然无事，还吸收了地心的热量，瞬间长大数百倍，变成一条巨大无比的大蛇，随后便消失在了森林深处。另一边，整个热带区域都被无神论者占领。2个大兵在草垛里找到了关机的母亲和父亲，在他们不远处还有一张刚刚蜕下的蛇皮。2个机器人被大兵们带回基地研究。医疗兵用激光刀切开了母亲的外壳，谁知他刚准备把手伸进去将处理器拿出来时，这才发现母亲并不是普通机器人，而是专职杀戮的幻灵者。可为时已晚，母亲的防御机制瞬间启动，将医疗兵腐蚀。正在母亲要大开杀戒的时候，突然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。母亲跟着动静来到了无神论者的领袖面前，只见玻璃罩里是一台超级电脑，还表示自己名叫维克托，和母亲同属于一个创造者，因此两人以兄妹相称。眼下如果无神论者取得胜利，维克托将会代替人类成为最高统治者，直到有合适的人类领袖出现。维克托告诉母亲，他的孩子们都被带来基地，一家人得以团聚。坎皮恩欣喜若狂，还询问母亲刚刚产下的孩子怎么样了，但母亲没有告诉他孩子是一条蛇，只是表示孩子刚一出生就夭折了。紧接着维克托保证会保护大家安全，让他们放心在热带地区生活就行，这里很适宜生活。到了新家，里面设施一应俱全，在超级电脑维克托的领导下，这里一片井然有序。大家每天都会在视网膜上收到属于自己的任务，可孩子们并不为此感到很高兴，因为他们曾经信奉太阳神索尔，因此遭到了无神论者的区别对待。这天，他们收到任务，前去采集物资。父亲带着小白找到一个山洞，在这里发现了许多刻在墙上的神秘符号，而符号上面却刻满划痕，像是在故意隐藏什么似的。小白这边也发现了一些骨头，父亲见状决定带回去研究一下。画面一转，坎皮恩和保罗也有发现。保罗在一棵树旁的泥土里找到一个立方体，上面雕刻着智慧树的符号，显而易见这是密特拉教派的产物。坎皮恩在树上发现了一窝蛋，可维克托明确规定，无论是谁都不能私自收藏发现的所有物品。但保罗并不想把立方体上交，认为这是太阳神索尔赠予他的礼物。坎皮恩也不想把蛋放回去，说不定还能孵化出一个宠物。哥俩想到一块儿去了，决定互相为对方保密。到了晚上，两人在卧室中把玩着带回来的东西。突然间，房间中警报四起，大家赶紧出门查看，发现地上竟然起了大火，火焰还渐渐烧成了密特拉教派的符号。想也不用想，肯定是无神论者搞的鬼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母亲接到了惩罚任务。眼下的这个小胡子男人触犯了无神论者的法律，因为他一直以来都对机器人很是歧视，更不喜欢活在机器人的统治之下。小胡子不光在背后嚼维克托的舌根，甚至还跑来母亲的家门口放火，这种行为自然是触碰了超级电脑维克托的道德底线，因此母亲就接到了惩罚小胡子的任务。为了不暴露身份，眼镜男给母亲穿上了罩住全身的大衣，甚至还戴上了面具，对着小胡子暴打一顿。结束这件事后，看到父亲正在把捡回来的骨头拼接成一起，发现这些骨头的历史竟然有100万年之久。更加神奇的是，将一些植物放在骨头上，竟然可以自由生长出来。母亲自然是对骨头没什么兴趣，她将惩罚小胡子的事给丈夫说了一遍，
父亲得知有人给他们出气，也很是高兴。他觉得一家人身处一个体系健全的家园，所以不想因为歧视而被迫离开。晚饭时间，一家人正在讨论今天的任务，突然响起了敲门声。父亲打开门，正是小胡子。原来是维克托要求他来给一家人道歉悔过，不光是母亲一家，他还要向这里的所有居民道歉。坎皮恩看着狼狈的小胡子，同时也担心自己私藏东西的事情被维克托发现。这边被留在寒带区的马库斯冻得抖个不停，无神论者的飞船在昨天发现了他，并对其进行了炮击。马库斯只能拿起武器躲到暗地里，并瞄着飞船打出了一枚干扰弹，飞船瞬间短路，摔到了地面上。等马库斯赶来的时候，飞行员已经没了动静，马库斯自然就成了飞船的主人。他通过定位系统找到了无神论者营地，刚要准备对营地发起攻击，飞船的控制权被维克托夺走，攻击路线瞬间偏离。马库斯一看事情不好，掏出枪来不断射击控制台，将维克托从飞船系统中赶了出去。但飞船也发生了损坏，失去了控制，在酸海中坠毁。马库斯赶紧爬出来，发现了远处的礁石外没有任何地方可以落脚。在这种强度的酸水中，马库斯不用10秒钟就会被腐蚀成一堆渣渣。他突然想到了飞船中的激光缆绳，赶紧将其取了出来。他把缆绳射到了礁石上，拖拽着飞船缓缓向礁石移动。终于就在酸海要吞没飞船的前一秒，马库斯奋力一跃，可算被激光缆绳拉到了礁石上。马库斯害怕被人发现行踪，便赶紧离开了现场。在逃跑过程中，他捡到了教派遗落的金属卡片，随后还在附近找到了一个隐秘的洞穴。在这里，他又一次看到那个巨大的太阳神标志，这里正是密特拉教派的圣地。马库斯眼含热泪，紧紧握住胸前的徽章，当即决定将这里作为自己的秘密基地。次日，他准备去找点吃的，没过多久就看到了一个比人还大的多肉植物。马克思没有多想，摘下一颗果子就啃了起来，看上去味道还不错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远处传来一阵动静，他掏出望远镜向那看去，发现是无神论者的逃犯。想到自己急需扩大队伍，马克思便将他们带回了自己的基地。女人名叫迪斯玛，身旁的女孩是服务机器人小优。迪斯玛现在走投无路，见到马库斯又如此有理想，便同意加入密特拉教派，准备和马库斯共同干一番大事。时间来到深夜，小优发现无神论者的飞船又在外面抓捕叛逃的人，本着敌人的敌人也是朋友的想法，马库斯决定去帮助那些逃犯，躲避无神论者的追杀。很快来到了海边，竟然遇到了跑出来的小胡子。原来小胡子忍无可忍，受不了挨家挨户道歉，这才选择叛逃出来。见马库斯向自己伸出橄榄枝，几人很快回到山洞里，准备顺着梯子往上爬。不多时，士兵就顺着痕迹找到了这里，马库斯赶忙躲到一边。就在这时，海水开始涨潮，大量酸水涌进山洞。马库斯见状跳上梯子，而追过来的士兵则被酸水瞬间腐蚀融化。从这以后，密特拉教派又多了一个成员。另一边，坎皮恩在知道小胡子逃走以后，越来越担心维克托会知道自己私藏东西的事情。为了不受到惩罚，他准备把蛋悄悄放回去，却在往上爬的时候不小心把蛋给打碎了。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传来，只见一条巨蛇的尾巴横空扫过，将男孩吓得肝胆俱裂。紧接着，那双树眼目不转睛盯着男孩看，仿佛在对其进行读心术。母亲看到坎皮恩整晚都没回来，担心的不得了，赶紧叫上家人找了过来。离蛇窝还有100米远，母亲就一眼看出这正是自己生下的大蛇。看到坎皮恩躺在地上不省人事，而巨蛇正在仔细端详地上的男孩，这时他也认出了母亲，见后者对其大发雷霆，便转身朝天空中飞去。母亲见问题不大，这才放下心来。而巨蛇突然出现，也让母亲开始自动展现出母性人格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另一伙还在寻找坎皮恩的小队在海边听到远处奇怪的声音，他们很快就看到了一条在天空中遨游的巨蛇，并很快消失在云层中。父亲也认出了那正是母亲生下的大蛇，并让大家赶快逃走。转眼功夫，人们全都作鸟兽散，谁知他们竟忘恩负义，故意把门关上，不让父亲和孩子们进去。可很快，居住舱里的人就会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只见地上缆绳被飞速地抽走，一股强大的力量正在把舱体拉向酸海。即使是这样，父亲仍然想着去救人，可时间已经来不及了，居住舱已然被大蛇拖进了酸海中。没过5分钟的时间，居住舱就灰飞烟灭。次日早上，
昨天居民的遇难引起了恐慌，维克托也给全体成员下达了相同的任务，那就是捕杀巨蛇。但母亲深知，仅仅依靠普通人的力量，绝对不是巨蛇对手。即使自己现在没有幻灵眼，没有了飞行和攻击的能力，但为了居民和孩子们的安全，他毅然决然扛起火箭弹，准备只身前去将大蛇杀死。父亲的任务是将密特拉教派的鱼岛当作诱饵，然后在大蛇附近释放交配信号，引诱大蛇出来。而这边捕蛇队伍出发没多久，就被马库斯等人给发现了，后者当即决定夺取他们的坦克。小胡子刚刚加入，想以此证明自己，于是他自告奋勇躲到一旁，趁坦克兵不注意，把干扰弹投放到坦克的发动机上。只见转瞬间功夫，坦克的电路就受到干扰，当场熄火。坦克兵准备下来检查故障，却被马库斯一枪毙命。就在这时，小优因为身体快没有电了，要回洞穴进行休眠。在他回去的路途中，却遇到了无神论者小队。即使最后突破包围圈，可小腿也还是被打中了。幸好他遇到了保罗和坎皮恩，两人正在外面负责采水果。善良的男孩们将他送回洞穴。保罗在这里发现了一些熟悉的东西，他立刻意识到这里是马库斯的地盘。画面一转，马库斯刚刚夺得一辆坦克，没过多久就检测到了巨蛇的交配信号，着急忙慌赶过去以后，发现竟然是父亲的捕蛇小队。如此可以扩大队伍的机会，马库斯当然不会放过。他威胁父亲放了密特拉教派的教徒，但父亲的程序不允许他这样做。二人话不多说，大打出手。即使父亲作为一个服务型机器人，但对人类来说也是绰绰有余了。可马库斯也并不是吃素的，因为他吞下幻灵眼后获得了超能力。只见黑色条纹开始在他脸上蔓延，他瞬间变得力大如牛。父亲也开始显得力不从心，不过几个回合就败下阵来。密特拉教派的俘虏全都认为马库斯是神派来的使者，纷纷选择加入。另一边，母亲发现一张硕大无比的蛇皮，让母亲心里很是难过。同样都是自己的孩子，为何不能像坎皮恩那样善良？想到这儿，母亲吹出一口气，瞬间将蛇皮点燃。看着熊熊大火，她愈发坚定了斩杀巨蛇的决心。母亲路过一片森林，发现眼前有什么东西似乎正在隐身，她扛起火箭筒就是一炮，走近观察，发现那是一朵巨大的隐形食人花。母亲便选择绕路而行。随后她来到一座山峰之下，从峰顶传来巨蛇的嘶吼声，她爬上了高峰。巨蛇正盘旋在山峰的顶端，看这个架势，怎么说也得有个50米长。看着面前自己的孩子，母亲还是心软了。她选择放下武器，逮住一只鸟，母亲将其递给了巨蛇，这是她给巨蛇的最后一次机会。如果发现巨蛇是吃肉的，那母亲就必须将其杀死。眼看巨蛇缓缓靠近，母亲闭上了双眼，谁知巨蛇对鸟丝毫不感兴趣，而是一扭头吃起了旁边的冬瓜。母亲见此情形，欣喜若狂，这才知道大蛇是一头食草动物。为了保证大蛇的安全，并且不让大家产生误会，母亲把它带了回去，就关在营地的洞穴中。这边父亲被居民发现后救了回来，这时也重新启动。在得知母亲将大蛇带回来后，就来到洞穴中查看情况，发现营地中的很多成员非常反对将大蛇带回来，因为这条大蛇昨天还在对营地进行攻击。可母亲这时候却说自己已经研究过这条大蛇，它的皮肤并不能抵抗酸海的腐蚀，这足以证明昨天袭击营地的是其他生物。这个时候坎皮恩也说话了，昨天在大树下，巨蛇没有做出伤害他的事情，但此时父亲的养育程序却开始起作用。他反对母亲，认为巨蛇会危害到这里居民的安全。谁知母亲也有相似的保护程序，但仅仅只是保护孩子长大而已。两人最终不欢而散。父亲回到储物仓很是生气，因为这件事情他对母亲非常不满，并把旁边的骨架拿来当作出气筒。谁知让人难以置信的一幕出现了，原本长在骨架上的植物转眼间就枯萎凋零，紧接着骨架表面竟然慢慢生长出一片金色的组织。父亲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这一切似乎是自己体内的燃料造成的。他赶紧把耳朵中的燃料挤在骨架上，只见金色组织瞬间开始生长，并越来越完整，甚至头上还长出了类似于人类皮肤一样的东西。父亲原以为这是真菌的手笔，便想把这些组织给刮下来研究一下，没成想根本无法取下，甚至还发出了像电流一样的光。这个时候骨架的核心也开始跳动起来，父亲终于意识到这具残骸正在慢慢复活。为了得到更多燃料，
加快复活进度。父亲带着朋友去了营地二手市场，想用金属卡片获取一些燃料。老板秃头却觉得这些东西太常见了，根本不值几个钱。秃头给他出了一个法子，那就是帮自己打一场地下拳赛，对手是生产型机器人毒刺。父亲一听就明白过来，这种生产机器人力大无穷，但根本没有智慧可言。他没有多想就答应下来，可没成想毒刺不讲武德，上来竟然就用机关枪对着父亲扫射，后者立即捡起一块钢板，一边挡子弹一边跑到掩体后面。毒刺一个虎跳来到身边，想用电锯将父亲砍成两半。好在父亲走位灵活，身法了得，给了对方重重一拳，不过并没有给毒刺造成什么伤害，自己的手还疼得不行。父亲捡起地上的铁棒，找机会绕到毒刺身后，将铁棒插进了毒刺的脖子，导致其浑身漏电，当场短路。父亲抓起大棒，当场结束了毒刺，全场爆发出一片欢呼声。回来之后，父亲将燃料浇在骨架上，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一次并没有立刻被骨头吸收。难道是纯度太低吗？父亲决定再次出门寻找更高纯度的燃料，可谁知他前脚刚走，骨架残骸就开始了反应，似乎是在故意躲着父亲一样。只见燃料被其快速的吸收，等父亲再次回到储物间的时候，发现这里已经是一片狼藉，骨架也不见了踪影，只剩下被烧出一个大洞的桌子。父亲的心情降低至冰点，门外突然闪烁起了金色的光芒，父亲赶紧走过去打开房门，神奇的一幕出现在他眼前，只见外面竟然是一个金光闪闪的人形物体。时间来到几天前，小优在躲避无神论者追捕的时候被打中了小腿，好在遇到了采摘物资的保罗和坎皮恩，两个善良的男孩将他送回洞穴，但保罗却在洞穴中发现了熟悉的物品，他也意识到这里是马库斯的藏身之处。回到基地后，保罗在维克托的质问下隐瞒了马库斯基地的事情，但维克托不仅没有惩罚撒谎的保罗，还给他一只小宠物，说是为了奖励他的诚实。维克托告诉他，马库斯在24小时内就会被他们抓捕。于是第二天，保罗就带着卡片和小宠物去洞穴找到马库斯。虽然后者杀掉了保罗的亲生父母，但保罗却并没有因此记恨他，因为两人有着共同的信仰，还一起生活了12年的时间。马库斯这边通过保罗得知维克托的计划后，便准备带着大家离开洞穴。就在这时，保罗的包里却突然飘出了一些粉末，男孩也开始感到浑身发冷，紧接着四肢竟开始不断发霉，手臂上还长出了黑色的斑点。教徒想递一杯水给保罗，谁知就在这个时候，宠物突然自爆，大量粉末瞬间在空气中四散开来。只见那名教徒几乎瞬间就被黑斑占满了全身，倒在地上痛苦的大叫。马库斯看着刚刚发生的一切，瞬间明白过来，他立即抱起保罗来到洞外，把他放在阳光下面，恳求太阳神索尔能救保罗一命。可仅仅不到一支烟的时间，黑斑就蔓延到了保罗全身。事实上，维克托不是不知道保罗在说谎，他只是为了抓捕马库斯，准备将计就计，因为他坚信保罗一定会来这里告密，这才把生化武器装在宠物身上袭击他们。坎皮恩见此情形，赶紧往基地跑去，想找母亲过来帮忙，但一边的迪斯玛非常害怕母亲，因为后者是战斗型的幻灵者，于是命令小优将坎皮恩抓回来。怎料小优追上他后，一拳就将坎皮恩打倒在地。就在这时，一个怪物突然从海里爬了上来，紧紧抓住小优的腿，想把他拉进酸海。男孩被这一景象吓傻了眼，但也没有想多，只是捡起一旁的大石头跑过去，是把怪物的头砸得稀烂，这才将小优从其手中救下。女孩很是惭愧，明明自己是要伤害对方，但男孩还是不惧危险，救自己于水火之中，且这种事情已经不止一次了。于是他决定放坎皮恩回去，谁知这一幕却正好被胡子哥看得清清楚楚。后者朝着坎皮恩举枪就打，男孩逃跑的时候一不小心摔到了沟里，眼看胡子哥想要继续射击时，突然亮起一片耀眼的金光，坎皮恩定睛一看，竟然是一个闪闪发光的人形物体，他也趁此间隙逃了出去。等待团光消失以后，胡子哥这才发现男孩已经逃走了。回到营地以后，他将保罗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了母亲，后者瞬间明白维克托竟然把保罗当作诱饵，但眼下还不是找他算账的时候，因为眼下救出保罗要紧。他跟着坎皮恩很快来到了马库斯这里，后者正在不住地祈祷，但保罗现在已然变成了一块黑炭，如果不是还有呼吸，根本就看不出来是一个人类。母亲想把保罗带回自己的营地治疗，但马库斯对维克托这种利用孩子攻击的方式火冒三丈，只见他话不多说，当即就对母亲出手。他用手中的蛇皮
死死地勒住母亲的脖子，并将其放倒在地，拖着走了很远，然后用脚狠狠地踢踹母亲的头。看来马库斯在吞下幻灵眼以后，能力长进不少，无论力量还是机动性，全都不次于母亲。眼看后者的脖子就要被男人生生打断，好在坎皮恩扔出一块石头，让马库斯短暂走神了一下，这才给了母亲逆转的机会。他一把撞开马库斯，并慢慢从地上爬了起来，恰好看到马库斯发出蓝光的肚子。母亲瞬间意识到了什么，那个发光的物体似乎正是自己的幻灵眼。随即他控制幻灵眼离开马库斯的身体，将普通机械眼取了下来，随后重新将幻灵眼安装在身上。随着眼睛闪烁了一下光辉，母亲的力量再次回到巅峰状态，她化身为幻灵者，抱起保罗就往无神论基地赶去。可让母亲没有想到的是，维克托不仅没有认错，甚至还命令手下将母亲毁掉。只见无数枪炮和坦克对着母亲连环开火，可子弹和炮弹似乎对女人毫无作用，她只是张开嘴巴施展了高强度音波攻击，就瞬间让数辆坦克爆炸。看到现在对方已经不可阻挡，维克托没有办法，只能命令手下开门。母亲将保罗交给苏治疗，然后便开始威胁维克托交出让保罗痊愈的解药。可维克托却表示这种毒素无药可救。事实上，维克托本来打算用3个孩子的生命来换取胜利。母亲知道作为一个超级电脑根本没有说谎这个选项，于是让维克托承诺要将人类生命视为最宝贵的东西，如果维克托不从，自己就会立即停止他的运作。但维克托却认为马库斯和保罗这2个人根本就不知悔改，因此拒绝了要求。母亲见劝说无果，于是蹲下身来朝地板吐出一口热气，只见金属地面瞬间融化，露出了维克托的中央处理器。最后母亲将维克托永久关闭，他暂时成为无神论者领袖。画面一转，女人想带几条稀有的虫子回去研究，却没想到一只水怪竟然从酸海里爬了出来。只见那头怪物狰狞无比，嘴里还发出奇怪的声音。坎皮恩经过瞄准后，朝其扔出一颗麻醉弹，那头水怪很快就昏了过去。眼看机会来了，他们便赶紧来到水怪身边，把背包放在水怪背上，随后压着他的身体，将一条条黑色的小虫子装进用来当做容器的保温杯中。但不多时，怪物就苏醒过来，朝着2人张牙舞爪，拼命反抗。苏瞬间就被其顶飞出去，好在他经验丰富，临危不乱，赶紧摆出和水怪一样的姿势，朝其装模作样大吼一声。水怪瞬间就被吓破了胆，连忙向后退回到了酸海中。但苏为什么要抓这些小虫子呢？是因为保罗在受到化学武器的侵蚀后，已经成为一块黑色物质，要是再过24小时，变异细胞就会不断分解保罗身体。即使苏再怎么着急，尝试了各种各样的方法，全都没有作用，就连最先进的医疗机器人都给不出处理方案。苏近乎绝望地拿着保罗的项链向太阳神索尔祈求，他能救保罗一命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昏昏沉沉睡了过去。等苏再次睁开眼的时候，竟然发现保罗所在的无菌舱里不知何时多了一条黑色的虫子。苏不知如此严丝合缝的无菌舱为什么会突然出现这样一种生物。为了不让虫子在无菌舱中散播病毒或者细菌，他穿上防化服，抓起收纳瓶，来到虫子面前，轻轻将其放进瓶中，然后他随手将瓶子放到桌上，可眨眼功夫，虫子就消失不见了。苏感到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，就在他思考的时候，虫子竟然出现在他的头盔当中，这瞬间就把苏吓傻了眼，赶紧把头盔拿了下来。等他在检查的时候，虫子竟然再次不翼而飞。这个时候，苏突然感觉身后似乎有什么东西，他回过头去发现数不清的水蛭正粘在保罗身上。可即使虫子再吓人，苏还是更害怕保罗受到伤害，他也只能将那些虫子一一扯下来。可又过了一会儿，这些生物又一次消失了。苏以为是这些日子压力太大，导致自己出现了幻听幻视，便让医疗机器人给自己做一次全面的精神检查。等他说出那些虫子的特征时，机器人对苏表示，这种虫子是变异水蛭，它们对细胞病毒有很好的疗效，但想得到这种虫子就必须从酸海的水怪上提取，因此这十分危险。苏听闻此言恍然大悟，他意识到刚才出现的幻觉很有可能就是太阳神索尔给自己的指引，于是他下定决心，准备用这种水蛭来给保罗治病。不多时，他就带着坎皮恩来到了酸海，
在水怪诱导器和南海的帮助下，成功抓到了一只水怪。提取出水蛭以后，他赶忙回到了医疗室，把那些水蛭全都放在保罗身上，希望这些生物能让保罗起死回生。画面一转，马库斯失去了母亲的幻灵眼后，脸上那些黑色条纹也消失了，这就导致有人在背后悄悄议论他究竟是不是真正的天选之子。这时，一个士兵发现一个诡异的立方体正屹立在远处山坡上，众人准备前去查看一番。等他们来到附近，只见立方体已经碎了一半，在正中心的位置有一个奇怪的大洞。紧接着，马库斯就在墙壁上发现一个坑，他鼓起勇气将手伸进去，突然出现了一个声音，一个精巧的笼子缓缓下降，停在了洞口边缘。为了拿回威信，马库斯身先士卒，准备去坑里查看一番。但他刚下到洞里去，在岸边祈祷的女人就被什么东西给击中，只听他轻哼一声，就失去意识，掉进了深坑。众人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，白发女回头看去，一个面目全非的女孩正在狠狠盯着自己，眨眼功夫就狠狠给了白发女一刀。胡子哥想要掏枪射击，动作却慢了一拍，不仅被女孩砍断了手，还被其用自己的枪当场爆头。可让人奇怪的是，女孩嘴里一边喊着妈妈，一边杀人不眨眼。转瞬间，众人纷纷作鸟兽散，独眼男想抄起火炬进行反击，谁知另一只眼被女孩当场打爆。刚才被攻击的白发女还没死透，正在一点一点想要爬走，也被女孩送去打卡下班。从战斗一开始，迪斯马就躲在石头后面，见女孩正在忙着收拾别人，他丝毫不顾队友珍妮的安危，一个人开着坦克落荒而逃。但害人中害己，他没有想到女孩早就在坦克上等候多时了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女孩就幽灵般出现在身后。迪斯马对其苦苦哀求，让女孩放自己一命，可机器一旦做出了决定，就不会因为人类的感情而改变想法。然而事情要从前天开始说起，迪斯马的机器人女儿小优因为将坎皮恩放了回去，并没有执行迪斯马的指令，就被其暴打了一顿。迪斯马简直毒妇心肠，他用刀在小优脸上乱划一气，最后还当着大家的面把小优的脸给扯了下来，这也让后者彻底失去了对迪斯马的希望。他跑到悬崖上纵身一跃，随后便没了动静。迪斯马见此情形，由于太过害怕，连刀都拿不稳了。没过多久，一行人来到那个立方体神殿，马库斯乘坐铁笼子先行下到深坑，其他几人这才围成一圈开始祈祷。最后就发生了刚才的事情，小优用刀子将他们通通杀掉，就剩下了被吓得半死的珍妮。这边马库斯大难不死，但洞里的情况也是度日如年，不知道这个大坑究竟有多深。马库斯竟然在铁笼里睡着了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一声巨响才让他醒了过来。终于到头了，马库斯摸出手电，向四周看去，只见一副巨大无比的蛇骨盘旋着卡在洞里，铁笼正好是落在了蛇骨上面，才停了下来。马库斯发现还有一个水平的洞口，等他来到洞内，发现这里有一堵古墙。就在这时，蛇骨忽然坍塌，眼下唯一的路就是继续往里探索。马库斯硬着头皮在白骨墙上凿了一个洞，发现洞内竟然别有洞天。他吃力地从洞口钻了进去，竟看到墙边靠着一具披着蛇皮的尸体。不知什么原因，尸体面部竟然还没有腐烂，但根据长相来看，这绝不是人类。尸体胸前有一张金属卡片，不知道是做什么用。马库斯将卡片收进囊中，仔细观察遗骸的长相。谁知就在这时，差点把男人吓死。可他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就发现自己胸前的圣物突然开始发出光芒。这个圣物是上古王者的牙齿，还带有古老的诅咒。他一把扯下牙齿扔到地上，怎料牙齿就像受到了感应一般，瞬间化为一缕青烟，被吸收进了遗骸身体里。遗骸突然站起身来，吓得马库斯魂都要丢了，他急忙转身夺路而逃。刚刚站起来的遗骸大喝一声，变成一只伏地的怪物。没等马库斯穿过骨头墙，就被怪物一把拉了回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马库斯掏出手枪举枪便射，终于化解了危机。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铁笼子在这时突然开始上升，他丝毫不敢耽搁，一边念叨着太阳神保佑，一边抓住了铁笼边缘。等他回到地上时，才发现被铁链吊在半空的迪斯马。马库斯这才知道，此时除了珍妮，其他的同伴全都去领了盒饭。两人在将尸体进行焚烧的时候，马库斯的后脑勺突然被枪口给抵住，原来正是父亲带着杜鲁门前来寻找珍妮。就这样，马库斯被他们带了回去。而自从父亲复活了那个发光机器人以后，整天都和机器人待在一起。
这个戴面罩的机器人从未对父亲做出反应，后者对其面罩下的面容也产生了好奇。正当他想要一睹机器人容颜时，母亲却安排父亲去照看马上就要生产的佩斯。谁知父亲前脚刚走，佩斯就在储物间发现了这个机器人，他想要走上前来近距离观察一下，却没想到机器人面罩上突然显现出佩斯肚子里的婴儿印象，这让佩斯感到很是不解，被吓得撒腿就跑。这边保罗已经在变异水蛭的作用下慢慢恢复了正常。不久后，保罗和苏躺在海边享受劫后余生的时光，但保罗怎么也想不明白苏是怎么知道这种水蛭会有如此疗效的。于是苏将自己祈祷太阳神后的事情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保罗，但苏深知回复自己的并不是太阳神索尔，而是其他的存在，更像是某种掌握全息投影技术的未知生命体。回到家后，保罗沉沉睡去，可苏竟然再次听到了那种神秘的声音。另一边，佩斯觉得身后似乎有什么东西，等他缓缓转过头去，竟发现了酸海中的神秘怪物。怪物并没有做出伤害佩斯的事情，只是伸出双手将其怀中的婴儿抢了过去。怪物身上的腐蚀性液体让佩斯疼得撕心裂肺。接下来恐怖的一幕发生了，然后转身回到了酸海里。事实上，在佩斯从上古机器人面罩上看到腹中胎儿的影像后，胎儿便开始飞速长大，仅仅几天功夫竟然就要临盆。就在临盆前夕，佩斯悄悄溜出基地，一个人来到酸海海边，然后躺在了礁石上。剧痛过后，一个婴儿咕咕坠地，这也是人类在开普勒星球生下的第一个孩子。佩斯无法接受现实，本想将婴儿丢进酸海，可还是心软了。婴儿的哭啼声将酸海怪物给引了过来，怪物爬到岸上夺走了刚刚出生的孩子。佩斯眼睁睁看着这一切发生，他想跳进海中阻止怪物，幸亏小队及时赶到，这才将他拦了下来。回到基地后，母亲下定决心，等佩斯恢复体力后，就去海边一起寻找孩子的下落。画面一转，坎皮恩也在储物间发现了那个机器人，可神奇的是，机器人在看到坎皮恩后，竟然缓缓伸出手来，像是和其打招呼似的。男孩也伸出手想要回应他，谁知两人身体接触的瞬间，机器人立即发出金色光芒，紧接着便升到半空中。母亲为了保护家人，赶紧换上幻灵眼，开启攻击模式，上前与机器人对峙。显而易见的是，上古机器人因为太久没有运作，能量自然没有母亲强盛，没过几分钟就恢复了死气沉沉的原样。母亲感受到这个机器人体内有和自己相同的暗光子处理器，于是她将机器人带到实验室中进行全面检查，这才发现它和这个机器人的构造很是相似，唯一不同的是，机器人体内并没有安装任何攻击系统，却仍有着很多未知的模块功能。就在他们感到不解时，关押大蛇的闸门突然发出警报，母亲立即前去查看情况，发现暴躁的大蛇正在大声嘶吼，即使是自己的孩子，母亲也丝毫不惯着他，将巨蛇大骂一顿。看到母亲发火，大蛇也立即安静下来，像一个犯了错的孩子。母亲开始抚摸大蛇头部，但母亲不会知道，导致大蛇出现异常的原因，是因为保罗和苏正在想方设法将一个金属立方体打开。就在不久之前，一个神秘声音指引着苏和保罗用激光球打开立方体，并取出里面的种子。但是让苏怎么也没想到的是，激光球用激光扫了半天，电量都耗尽了，也没能在立方体上划出甚至一道口子。见此情形，苏准备寻求马库斯的帮助。到了晚上，苏悄悄来到禁闭室，放出了马库斯，一家三口也就这样得以再次重逢。他们以前因为太阳神索尔的原因分开，现在又因为太阳神得以相聚，也正是因为种子的原因，大蛇才暴躁不安。母亲也感到了事情的不对头，因为苏是一个医生，便想请其来帮忙看看。可当他走到苏的住处时，却发现苏竟然不知所踪。通过查看记录仪才知道，苏听从了那个神秘声音的指示，背叛了自己和整个营地。母亲对此火冒三丈，随后他找到了马库斯的死对头杜鲁门，想得知马库斯一家有什么打算和计划，但杜鲁门对此也一无所知，只是把从马库斯身上找到的金属卡牌交给了母亲。这张金属卡片竟然是一份加密文件，只有回到营地通过解密才能查看内容，而马库斯一家却正在其乐融融，享受着重逢的喜悦。另一边，大家知道酸海怪物抢走了佩斯的孩子，第二天就出发前去寻找，没过多久就抓到了一只怪物。可佩斯经过辨认后表示这不是那个罪魁祸首，但他也没有选择放过他，再用刀子
将怪物皮肤剥下后包在小黑的无人机上，这样就可以让无人机在酸海中进行探测。等无人机下潜以后，发现了大大小小的酸海怪物，怎料好景不长，很快就被怪物弄坏了。无人机通过自动返回程序回到岸上，坎皮恩正准备去将无人机回收，竟看到有人抢先一步夺走了无人机，他连忙在后面紧追不舍，这才发现拿走无人机的竟然是小优。女孩此时戴上了面具，珍妮看到小优便开始破口大骂，因为她正是当着自己的面杀掉了所有密特拉门徒。小优对此做出解释，那是因为自己身上的防御机制被延迟启动了，自己本意其实并不是要杀人。随即他告诉众人，刚刚在10公里外的一个山洞中，自己隐约听到了婴儿的哭声。坎皮恩对小优非常信任，让珍妮和维塔先回去，其他人则跟着小优来到了那处洞穴，这才发现那竟然是一只夭折的怪物幼体。小黑认为小优欺骗了所有人，便准备将其带回营地进行强行关机。这个观点遭到了坎皮恩的反对，眼看局面就要陷入僵持，或许是因为小优也害怕被关机，赶忙爬上悬崖落荒而逃。坎皮恩不想小优误会自己，赶忙跟上前去。到了晚上，父亲等人再次听到类似婴儿的啼哭声，等他们来到洞穴中时，竟发现那只抢走孩子的怪物正在对婴儿进行哺育。父亲刚要上去将怪物杀掉，没成想却被佩斯拦了下来。然而一边的小黑却没法接受人类被怪物抚养这件事，他当场杀掉怪物，夺回了婴儿。随即一行人回到了营地，画面一转，佩斯等人去海边找孩子时，马库斯一家正准备休息一晚，等睡醒过后在思考立方体的事情。时间来到深夜，保罗久久难以入睡，因为他始终想着那个立方体，他想让苏给自己唱摇篮曲，谁知摇篮曲正是打开那个立方体的密码。只见立方体中是智慧树的种子，在苏拿起种子的瞬间，这个小东西迅速和它融合，然后苏就像喝大了一样，踉踉跄跄的朝着远处走去，并且还一脸痛苦。不多时，苏跪倒在地上，开始疯狂刨地。次日早上，保罗看着已经被打开的立方体，却怎么也找不到苏的身影。这个时候，他突然发现了远处的参天大树，保罗赶紧将马库斯叫起来，两人一起去寻找苏的行踪。没过多久，马库斯就在那棵大树下找到了一个奇怪的果实，他没有在意，捡起来就咬上一口，谁知脚下突然发出声响，地上的藤蔓像是活过来一样，不停地把周围的能量吸到树干当中。马库斯盯着大树，随即慢慢向前走去，他把手按在树干上，竟然听到了类似人类的心跳声。此刻他终于明白过来，这棵大树就是妻子苏。不久后，保罗拖着3个箱子，里面装着大树的果实，他告诉营地的人们，这是附近发现的水果。一个大姐拿了个最大的，随即狼吞虎咽起来。其他居民见此情形，也纷纷上前抢食起来。本以为这是保罗的小算盘，但看上去吃下果实的人并没有出现异常。看到这，保罗忧心忡忡地跑回到马库斯那里。男人现在已经知道苏再也回不来了，母亲也很快发现那棵智慧树，她知道苏是在索尔的指引下变成了大树。经过这么长时间的相识和相处，母亲和苏也已经有了深厚的情谊。看到好友变成一棵大树，母亲心里也很是难受。不久后，她回到营地，阻止了那些正在吃水果的人们。就在她准备将剩下的果子扔掉时，却听到大蛇竟变得异常暴躁。等她走到洞口，铁门已经被大蛇撞得变形了。母亲赶忙上去对其训斥，谁知巨蛇这次没有听从母亲的号令，他在看到地上的果实以后，竟然奋力撞开肛门冲了出来。随即他一口吞掉所有的果实，并朝着大树的方向飞去。保罗和马库斯正守在这里，突然听到对讲机中传来苏的声音，马库斯立刻明白过来，这是苏在通过某种方式与他们联系。大树的枝干也在此刻开始活动，很快就抱成了一团。随后他们就看到了巨蛇，只见蛇在大树上空不断盘旋。马库斯感到不太对劲，让保罗赶紧躲到一边。随后他捡起火把，点燃大树根部，想要将其付之一炬。可是现在为时已晚，大蛇张开血盆大口俯冲直下，将整棵大树活活吞在嘴中。霎时间，大蛇头部金光一闪，大树就被连根拔起。大蛇身体也从此时开始慢慢变化，长出几根又长又恐怖的触手。随着大树的燃烧，巨蛇腰部也长出了翅膀。马库斯父子俩知道自己无处可逃，正绝望时，变身幻灵者的母亲及时出现。经过一番心理斗争，还是对其发起了攻击。可让他万万没有想到，两者之间似乎有一道空气墙，将攻击全部挡了下来。还没等母亲反应过来，大蛇就怒吼一声，一个蓄力一击
就将母亲从万米高空打飞出去。等马库斯和保罗找到母亲时，她身体已经支离破碎，自动进入了休眠状态。于是两人把母亲带上坦克，给她进行充电治疗。母亲醒来以后，马库斯问她为何不当场了结那条大蛇，因为他看出母亲并没有下死手。眼看事到如今，母亲终于说出了真相，原来大蛇是他第7个孩子，之所以没有杀死他，是因为母亲身上的养育程序阻挡了自己致命攻击的指令，要想杀死大蛇，就必须修改程序。马库斯十分坚定，因为他的妻子变成了大树，还被那条大蛇给吃掉了。他准备帮母亲修改程序，杀死大蛇为苏报仇。马库斯和保罗将母亲送回去后，准备让上古机器人来给母亲修改程序。那个上古机器人虽然没有攻击系统，但其构造错综复杂，显然是曾经开普勒星球过往时代的顶级科技产物，而且坎皮恩还被其救过一次，因此男孩称这个机器人为祖母。祖母告诉了他们有关于自己的事情，原来那个金属卡片和他自己本身都是一种上古人类手下的作品，他们名叫技术师。祖母的使命是确保开普勒星球的文明能够延续下去，但密特拉教派的目的则截然相反，他们想要毁灭这颗星球。至于那条大蛇，则是教派的产物，它的诞生也只是为了毁灭，为了将母亲身上的养育程序去除。祖母准备给母亲移植上自己的面罩。同一时间，坎皮恩正追着小优来到了一台废弃坦克跟前，等他钻进坦克里时，发现这里到处都是喷溅的血迹。小优遭受过大蛇的攻击，曾在这里寻找过修复工具。这时大蛇的嘶吼声再次传来，小优发现大蛇的目标竟然是坎皮恩。为了不让大蛇找到他们，两人赶紧将舱门紧紧关上，一声都不敢吭的躲在坦克当中。过了一会儿，坎皮恩为了不让这头巨兽伤害他人，决定将自己作为诱饵，吸引大蛇远离营地。他和女孩一起来到了丛林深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小优的机械身体突然出现了问题，只见他立即抓起地上的石头，在一棵光滑的树干上飞速刻字。坎皮恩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原来小优的身体已经濒临崩溃。小优只想在最后时刻将所有的记忆记录下来，可他还没写完就倒在地上，再也没有了动静。坎皮恩无助至极，只能抱着自己喜欢的女孩，第一次感受到了爱情的苦。大蛇依旧在身后紧追不舍。这时母亲赶过来，将其引到太空中。被去除养育程序的母亲已然和之前判若两人，她毫不犹豫结果了大蛇。与此同时，开普勒星球的电磁场也被破坏，整个星球气温骤降，还下起了鹅毛大雪。母亲回到营地后，没有立即将面具摘下，而是先过来恢复秩序。祖母在照顾孩子们时，很快就和他们打成了一片。考虑到孩子们的安全，众人将智慧树的金属卡片进行了扫描，这才明白智慧树出现的原因。原来立方体中有一个神奇的种子，这颗种子可以和人类身体融合，将人类作为养分，并迅速长成一棵参天大树。眼下由于气温骤降，可以吃的东西越来越少，但酸海却因为凝固点极低而不会受到多少影响，人们只能用酸海菌类来代替食物，艰难度日。母亲在后台将这一切看得一清二楚，她发现最近坎皮恩身上竟然长出了类似鳞片的结构，而且他竟然越来越适应酸性环境，就连佩斯的婴儿身上也出现了这种情况。看来孩子们的身体正在为了适应这种酸性环境，已经开始了进化。母亲终于意识到大事不好，看来一场危机正在降临。她连忙想要摘下面具，可没成想面具竟变成了一种无法剥离的膜，不断向下延伸，同时疯狂吸收母亲的能量，很快就将母亲整个包裹了起来。最后母亲再次进入了休眠状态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影悄然出现，正是祖母。她将母亲放入休眠舱，原来这一切都是祖母设下的局，她的目的是不惜一切代价延续人类文明。于是她更改了程序，想让人类进化成酸海生物，提高对环境的适应能力。只要人类能够得以延续，就算发生变异，也没有违背最初的目的。母亲还想做最后的挣扎，可祖母并没有理会，果断关闭了休眠舱，同时将母亲困在了虚拟世界，直到人类全部变成酸海生物。等察觉到母亲失踪时，大家都变得紧张起来。保罗查阅了苏留下来的资料后，这才发现原来索尔神的神秘因缘正是在地下。马库斯忽然想起那个神庙的洞穴，说不定在那里能够发现一些秘密。时间来到深夜，马库斯一个人来到神殿，打算再次下到洞中看看发出声音的究竟是何方神圣。谁知道他刚要下去，
等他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发现自己正被倒吊在树上，对他出手的人正是死对头杜鲁门。后者也是受到了索尔的蛊惑，也决定顺从索尔神的指示行动。等到苏变成智慧树以后，马库斯就放弃了原来的信仰，索尔神也因此派出杜鲁门来对他进行惩罚。马库斯就这样被挂在树上，不知吊了多久，终于在狂风暴雪中没了动静。杜鲁门见状，也准备打道回府，却发现马库斯竟突然没了踪影。就在这时，几滴不知是什么的液体从上空滴落，杜鲁门抬头一看，眼前的一幕差点把他吓死。至此，异星灾变第2季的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异星灾变第2季上映于2022年，讲述了母亲和父亲带着人类的6个孩子，在开普勒 22b 星球神秘热带地区加入了一个新成立的无神论殖民地。但是在这个陌生的新社会中，他们的麻烦才刚刚开始，因为母亲的亲生孩子有可能使仅存的人类走向灭亡。综合来讲，节奏慢似乎已经是该系列的通病，但也并没有慢的离谱。好不容易把上一季的坑全部填上，又挖了好多新坑，下一部续作仍旧是遥遥无期，但设定还是深受影迷的喜爱。末世启示录有神和无神之间的极限拉扯，加上优秀的特效设计，不得不称之为一部值得一看的科幻冒险佳片。